说真的，因为我也是地球人，所以我也不是很了解水瓶座。来来来，我现在拨电话跟他们连线中。好啦，水瓶男呢，通常看起来都笑笑的，什么都不太上心，所以你也搞不清楚他关心的是什么，他想要的是什么。可是有时候他们又会眉头深锁，看起来超严肃的。对，他们关心地球暖化，他们关心除夕问题，他们关心非洲饥荒，所有人类的大爱都在他们的身上，而且他们聪明绝顶，他们就是属于天才跟怪博士合于一身的存在。所以有时候要了解一个水瓶座，你真的是需要跟他连线一下。有一派水瓶座呢，他非常能够融入大众之中，所以他是很会讲场面话的哦。你如果会觉得不要这样子嘛，讲点真心话，那你就要小心了。他的真心话非常的真心，你未必敢听。其实我要告诉你们一个真相，水瓶男绝对不像他表面上看起来那样的外星人，他们感情超丰沛的，看电影会哭的那一种。而且他一旦谈感情，他比谁都容易陷进去。再来，你就是很能够分辨水瓶男对异性朋友之间到底是朋友的热情还是在暧昧呢？怎么分辨呢？其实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明白，因为水瓶座对谁都很好，可是这个好呢是带一点疏离的好，只有他很关心的人，他是会非常非常的唠叨，他会像老头子一样叮咛很多事，要你注意健康，要你早睡早起，或者是爸爸妈妈的事情搞定了没有，年节送礼搞定了没有。如果他开始跟你家长里短这些，代表你才是他选中的人。请你记住，水瓶男他是有一点自顾自的倾向哦，所以当他很喜欢你的时候，他就会觉得赶快，我们赶快来热恋吧。所以如果他要用摩托车载你，他就会说来抱我的腰，他会命令你哦。那如果你还远远的手插在他的口袋里而已，他就会故意踩刹车让你贴近他。他们就是这么的一个霸道总裁的星座，而且他们骨子里非常的大男人，他一旦喜欢你，他满脑子想的就是我们赶快在一起，所以接下来的速度就会非常的快哦。他很可能就会非常的想跟你住在一起，不是什么远距离两地相思哦，就是会开始很想要跟你的关系紧密一点，因为他对你太喜欢了，太好奇了，太想多了解你了。不过呢，就是因为他们这一种有一点一头热的倾向，有时候还没有步入程序的女生可能就会被他们的热情给吓到。水瓶座是天王星守护，天王星专门来打破规则打破限制的，所以咯，水瓶座也是一个最不拘年龄最不拘身份的星座，因此老少恋师生恋都有可能哦。对他来说，爱不爱才是重点，跟年龄身份没有关系。正因为他有分不清楚自己最喜欢谁的倾向，再来他又不分年龄不分身份，所以很多水瓶在婚前常常是女性杀手。那水瓶男喜欢的对象会不会跟谁谁？他们有一点点喜欢女强人型。当一个水瓶男如果遇到了能量比他强的强势的另一半，他们就会变成比较弱的那一方，然后就会变成妻管严，就会变成事事顺着另一半，躲在你的背后当幕后推手，水瓶男是 OK 的哟。应该这么说，他们有他们自己的世界哦。他热的时候就是他觉得他需要出动把你追到手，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所以他非常的热。但是如果追到手了，他就要回到他自己的世界里啦，他就可以开始放心的做自己啦，所以他就会开始跟外界断了联系，这个外界也包括你在内哦，所以你就会觉得他怎么又忽然冷下来了呢？那这个冷呢，当然你要判别一下啦，是他不喜欢你的冷，还是他喜欢你很安心的缩回自己世界的冷。他会暴怒是因为他拿你没办法，就是这个问题可能我们已经讨论过很多遍了。哈喽，如果你也是很自我的人，你们都不愿意让步，水瓶男就会觉得讲不听这样有什么好说的，然后他又很想讲啊，因为他关心你啊，所以你知道那一股能量就会变成失去理智的行为。所以你如果感受到他的暴怒，他最需要的其实听我的，听听我说什么，然后只要你愿意表现出尊重或者是愿意倾听，我觉得会让他的暴怒指数开始下降。就是你们要改变你们的相处模式，如果改变不来快跑。
嗨，大家好，我是唐启阳。从这个月开始，我就会在 Vogue 频道跟大家见面了。我会在这里呢，分享很多星座的小常识或占星的小知识。我们 Vogue 见。